各位老板、涂老师，大家晚上好，我叫刘洋，今年29岁，来自于山东省滕州市，毕业于青岛秋实职业技术学院。今天很荣幸呢，来到这跟各位老板一起学习。金掌银掌不如各位老板们的欣赏，金水银水不如老板们欣赏后给的薪水。我相信这个世界上有很多的天才，但我更喜欢拼搏之后努力的人才。今天的我将尽情的展示，希望各位老板尽情的挖掘，最后能达成一个双赢。谢谢。什么时候来的北京？就是12年来的北京。毕业之后就来了北京？没毕业就到北京了。为什么选择北京？这个说起来是挺逗的，因为在大学之前我还有一份其他的一个爱好，就打网络游戏。高二的那一年，然后也就12年，有一天晚上唱通宵的时候，突然就凌晨3点钟，我记得很清楚，莫名其妙脑袋就有一个想法，我以后怎么办？后来我就百度去搜啊，搜了好多关键词，什么北漂啊，什么旅游啊，打工啊等等，一堆都出来了。但是我当时就还有其他几个心仪的城市，你像杭州和长沙和北京。为什么是长沙？因为那会儿天天看快乐大本营啊，喜欢那个地方。然后为什么是杭州？因为是上有天堂下有苏杭，所以去杭州。那又为什么是北京？北京是首都。但是正当我纠结犹豫的时候，那时候有那个禽流感比较严重，突然新闻报道说长沙、杭州更增加一例，我说行了，去北京。去了北京其实挺坎坷的，当时因为每个月生活费不多，大概也就2-3千块钱左右。那是我第一份也算实习的工作，去的链家地产。为什么去链家呢？其实那会儿因为剩下两三千块钱，住房短期内是满足不了的。还好那个链家是中关村啊，在中关村那个链家，每个链家都会有一个助理，他人挺好的，一个女孩帮我找了房子。那是我觉得我生平租的最贵的一个房子了，1500块钱租了个5平米的厨房改的一个房子，就一个床一个桌子没了，站俩人都不行。这个我经历过，我刚来北京也这样。这是一个比惨大会啊。啊，后边有惨的。他是五八集团兼职讲师年度优秀讲师，五八集团年度集团行走的向日葵。哇，老段今天没来是吧？是我在五八同城待了37年的时间啊。走的问题叫跳槽。这个我可以说一下，我能在五八待这么长时间，能得到我的老板赏识，只有一个，我这人真诚，我这人实在。我当时我去五八很搞笑的，我在链家地产呢，因为链家是那种小门面啊，在那半年是水实习，我没有工作过，没有去过大城市。突然有一天，因为我马上毕业，那个实习期到了，我不得要么就是换一份工作，要么就在这继续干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我一个同事说考不考虑换个工作，我说去哪，他说去五八，我说那去五八去看看。我一进去的时候，这个办公环境，这个写字楼，这个状态，我说天哪，就这儿了，我说我太喜欢这了，我说这个电视上看到那种职场，就电视上那演职场都写字楼里边，我没有经历过，我说 这太刺激了。后来面试的时候面了好多，后来问我能给我讲作息时间，说早上8点半上班，晚上7点能下班。我7点下班，我的天哪，在链家里得9点10点，这太舒服了。我说去住这了。我看出来了，他其实特别适合干培训师，他不太适合干实际的销售。这家伙特别适合讲故事。哎，后来怎么又从五八走了呢？是收入吗？跟收入有关系吗？不大。哎呀，我这个人很念旧，说实话，如果说不是因为那个事情的话，我能在五八还能再待5年。哪个事情？我就接下来给你讲那个谁。然后他就想了我们追问那个事情。因为我原来那个领导，我们18年，我们当时是属于中部大区，中部大区后来划到北部大区了之后，我们的原来我上级的上级，也就全国培训师的负责人换了。我就说了一句话，我说什么什么老师您好，您的这套方案可能不太适合现在北京他们这群孩子。就这一句话导致他对我有了针对，不仅对我有针对，还对我的就对我的针对可能还情有可原，对我领导针对就可能是很过分了。我们是连续两个季度打 C 就要被强制是辞退，那么正好是来到年底18年的10月份 Q4 季度和19年的 Q1 季度连续给我打了2个 C。我当时我负责我配合的直销的那个全国负责人，他说了这么一句话，打电话，一代天子一代臣。我说哦，我懂了。然后我走了之后没大概3个月，我那领导也走了。你看，是等于说换了新的领导，然后他换了一个新的团队。等于说你认为他是把你们老团队的这些人都给赶跑了。对。然后但是你现在已经离开了五八1-2年了。对。
然后你再回头返回来再看这件事情的话，你有新的认识吗？有，因为是这样的，他要求的评审师是能专业的，而我们当时北京的我们这个团队在全国是一个很特殊的团队，我们的培训师全部都是销售转岗过来的。就是说你觉得他当年的这个决定还是可以被接受的？ 对，是的，是你一时的意气用事离开了五班。对，是个人的情感吧。能说出这样的话的话，我觉得你的胸怀啊，还有对于职场的看待来讲，其实我还觉得真的是挺棒的。但我觉得其实这件事情在你心目中其实并不是像你说那样大度的。你讲这个故事，如果不是因为刚才郭兰追问这句话的话，会让很多人误解为五八家公司的品牌会因为你刚刚讲的有些影响。所以你会发现吧，你的话有点多啊，祸从口出。懂了。所以你表达要有重点，分享就分享最珍贵的、最有意思的、最能展现你的，其他的不要说那么多。好，你要求薪资多少？薪资10K起，不低于10000。对，是吧？对。面试的岗位是营销类。为什么不做培训类了呢？培训师这个岗位，说实话，因为第一我做的时间久，也是最近做的最时间久的一份工作，论经验和各方面来说我确实很占优势，但是培训师这个要求你不断的去深造去学习，我的短板往往是来源于我不爱学习。我的不爱学习不是来源于那种就是什么都不爱学啊，就那书本类知识做课堂那种的我是做不了，但是我的学习是来源于那种实战，来源于生活，包括我现在每天培训的方向的内容支持着我，更偏向让我更偏向于营销类，因为我本身是营销出身。那培训接不接受还是完全不接受？培训不接受了。完全不接受。对，营销。对，市场。对，是这意思吧？对，来第一轮选择徐厚磊。还有9盏灯，天生我有才。什么？准备了一首歌曲啊，歌曲。以往我的观点都是浪费了这样的一个时间，而且你又不是职业歌手，对，唱的还不错，就是歌来解压倒是蛮应景的。是，确实也让我思考了很多。我在上面有无重大病史，我写了个无，其实今年我是在3月份得了一场大病，下肢静脉生血栓，那段时间19天就在床上躺着，血栓嘛腿不能动，然后也让我思考了很多，其实不是身体的原因。方向是思考的就是关于人生和未来。哥们儿，我可以你还是做培训师吧。你有压抑不住的想要分享的欲望，把肚子里所有的事儿都说给别人听，而且这是本能，而且不能给他个开头，给他个开头对那就没结尾，他就跟流水一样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他其实也不适合做培训师。其实如果你真的成为一个培训师的话，他一定不会是一个好的培训师的，就是因为培训师实际他背后是一套逻辑，而且别人的市场还要为你的逻辑去买单，然后又要喜欢你的人格魅力、你的内容，然后他整个的背板逻辑至少在他刚才的这个里边我是没有见到的。
前一段时间我刚听到的，就是人性之恶在于好为人师。有没有发现，其实现在很多九零后，刚刚尤其是在培训这个行业，我接触比较多嘛，很多人他的内容不受到别人的喜欢，演讲不太受到别人的喜欢，是因为太好为人师了。我觉得在你身上，我可能觉得有点这种用自己的仇啊，想要去说教别人。哎呀，感觉我觉得不是，我们今天是一个好的分享者。我想说一下，就是我的性格可能来源于我比较就是。说好难听，说大白话呢叫爱管闲事，说好听点呢叫互帮互助，就是哪怕说热心肠，就是热心肠，可以这么理解。来，我们进入职场情商课堂。亲戚做生意亏大了，找你要以你的名义帮他做贷款，你选择帮还是不帮？首先第一，我要知道这个亲戚的关系程度啊，直系。帮之前还有一个前提，他做这个钱是做什么用，我需要了解他做这个钱的用途。告诉你，做生意，做生意我需要知道他这个生意的一个计划。其实不管你怎么问他，但是呢有一条，就是你做这件事情你会承担风险。比如说对，他最后把这个钱又用光了，最后你承担还款义务的时候，你承担这个风险，你怎么办？对，所以说这个风险我会在这之前会，我们会立上一些字据，会说得很清楚，这些资金是有法律效应的。为什么不能选择不帮呢？在我没有负债的情况下，我一切开销没有什么信用卡，没有每个月没有还款的情况下，我一切良好，而且他的所有情况信息、开发了做的生意的一些成本投入，包括客源等等都了解清楚。我觉得刘洋你自己在回答问题的时候，其实我认同涂磊老师刚才讲的观点，那个是更直接的讲出一个人正常的本能反应。肯定你是个重情义的人，但是在这个舞台上情感过大的时候，可能就失去了你对理性的判断。这个李春雨你来这个衡量一下，我们接下来啥故事也别讲啊，你给我来一段五八同城你以前做过的培训，随便哪段来一段。我问一下咱们各位同学们，你们之前了解过五八吗？了解过。你们怎么了解的五八？看电视。看电视，你们条件真好，你们有电视，我当时都没电视，家庭挺不错啊。那我问一下，您是哪个多大年？您今年多大？我今年十八。哎呀，那你这还不错，少年得志啊。嗯，好了，我不再问，因为时间我不耽误大家时间了。首先，第一，我给大家讲一下，您今天来加入的是五八集团。我想在面给大家培训企业文化之前，我想给大家说一个，我觉得职场当中应该给大家去讲一个东西。职场如婚姻是一样的，我不知道大家为什么上一份工作要离职，或者说为什么换到这份工作，那是你的个人事情。也是 HR 做的事情，不是我的所干涉的东西。但是你要既然来到这儿，我希望五八是你，当然了谁也不可能在五八待一辈子，但我是希望有一天你是跳槽走的，因为你跳槽代表你的身价会很大。如果1000万的现金和1000万的身价，我相信大家各位更多会选择现金，但我告诉你的是，你有身价你才能走遍天下。刘洋，我觉得可以不用讲了，你真的没有抓住我们的一开始，我觉得这个真的。来，李春雨，两个建议。第一个就是你很有勇气，包括你面对各种各样的事你能把它说成故事，也有很有这个天赋，勇气是你有的，但是您缺智慧。在这个时代我感觉到像油腻这样的一个感觉，所以我希望您能够学习一些新的东西，跟上这个时代，否则的话你很快的就会被00年的那些可能没有你有勇气，但是比你肯学、比你有智慧的人快速的超过，无论在培训师的岗位还是在其他的岗位。而且我觉得刘洋的这个五八的培训，我说实话，我听完了以后，我觉得你对五八的品牌是有损伤的。就是说，首先你没有那么资深哈，91年的，但你好像俯视一切。我要了解这个企业的来龙去脉，这个对我来讲是真正有意义的，因为我也要跟别人去传达这个东西，这叫干货，这也是我们所有新员工都要知道的事情，而不是请你告诉我什么是职场。我觉得各位老板包括这位老师对我可能有偏见。第一呢，就是咱先聊的话题可能偏向培训了，其实我完全是不考虑培训，就考题出的是培训，其实有点突然，我没完全没有准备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这是我个人见解。各位老板现在听我刚才那一段培训，是因为您现在是资深的一个 boss， 但是如果是一个00后95后坐在这里，我说这些话他们会很能接受的。第一点，之所以提出这个问题，不是让你接下来要做培训，而是看看你培训当年的成绩做得怎么样。第二点，你刚才的意思就是00后的
年纪小的就可以随你瞎说是吧，瞎忽悠。不是，说实在话，如果我是一个刚刚毕业的大学生，我听你这样介绍五八，我可能不太想去了，因为五八在我们心目当中是一流的互联网公司。如果给我们做入职培训的这个培训的人这么江湖，这么油腻，我对于五八的印象我是会心向大跌的。所以说我知道培训不是我的项目。所以你说的多了，你就是说话太多了，孩子，你是不是被这张嘴害死？你知道吗？我现在都在想，你刚才所说的那些故事当中，有百分之多少是你的形容、比喻、用词技巧？而且还有个问题，就是每次你讲的这个故事吧，被其他企业家或者是老师再往下问的时候，你永远会出来另外一个答案。就是每一次大家给你建议的时候，你能不能向内看一下，而不是找个理由呢？涂磊老师那么多好的建议，没有听进去吗？刚才的这个表现当中，我觉得正常的，作为一个新人入职培训，但一点点建议就是，比如说你可以以你自己在五八的这些年的经历，因为新人来了是要跟你共鸣的，他看到当下的你就是未来的他，所以在你的全程当中，我没有看到你去跟他们共鸣，你应该给大家去讲讲，比如说这三年五年我来到五八我是怎样蜕变的，你应该给他们树立这样的希望，然后公司的标准化，这样再表达出来，我们能够有共性，而且听着非常舒服。来，第二轮选择徐慧伦。还有一盏灯，来，我们直接进入谈钱不伤感情。我在这儿吧，我不想说我懂你吧，但其实从你的表达来讲，我觉得你其实就做销售就好了。我给的薪酬呢，底薪是6K 的底薪，然后因为我们的提成部分最高的提点是15个点，所以呢大概就是我们的固服比基本上是底薪占到40%，而那个佣金会占到60%甚至更高，所以是这样的一个固服比。就是销售的岗位 base 在是在北京哈，因为我只有北京的岗位。来，考虑10秒做出你最后的选择。猎聘网或者是谢谢再见，你的选择。谢谢再见。你在生活当中，我能感受得到你是一个很受人欢迎的人，因为大家都喜欢听故事。但是你讲故事适可而止，因为讲故事讲太多了，人会觉得厌烦，点到为止，好吗？别的建议没有，就一个。